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讲解一下 G32 加工别逻辑螺纹的用法。我们来看一下草图，螺纹外径是 φ40，这里我是随便画的一个草图啊，你就把它当成一个螺纹就行了，然后不要纠结这个图画的怎么样啊。我们来分析一下别逻辑，第一个逻辑是逻辑为8，第二个逻辑12，第三个逻辑也是8，第四个逻辑是12。第五个逻辑是11，总共有5个牙，那么它的牙槽宽是3毫米，也就是说这是一个等槽宽，每个槽宽都是3毫米，等槽宽别顶宽的一个别逻辑，而且它的逻辑变化不是规则变化，一般有的别逻辑它基本上是按规则变化，就是说递增或者是递减，每个牙递增多少，或者是每个牙递减多少，那样的话我们可以用我们数控车床当中其他的一个代码 G34，然后来实现加工。但是像这种别逻辑没有，它不是递增递减，就是说不是有规律的变化的话，那么我们只能用 G32 来加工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知道了每一个牙的逻辑之后，我们怎么利用 G32 来编程序。首先 M3 S300 G99 T101 M08 G0 X39.8， 这里螺纹外径40，那么第一刀是车的20啊。Z10， 这里我是定位在 Z10 啊。别逻辑的话，我离这个端面还有10个毫米的地方下刀执行 G32 W-10 F10， 那么就是说我撤销螺纹的时候需要有一个螺纹有一个加减速过程，我需要有一个引入量。那么引入量我自取的10毫米，那么我就是从10毫米 W-10 的话，就是从10撤到 Z0 的地方，然后给一个逻辑 F10。那么刀子从10移动到这个端面 Z0 的地方，开始加工这个第一牙逻辑8，直接 W-8 F8 加工第一个牙 ，W-12 F12 第二个牙 ，W-8 F8 第三个牙 ，W-12 F12 第四个牙。W-11 F11， 我们 G32 昨天我讲了这个 G32 的课程，它是一个连续撤销的过程，也就是说，当它 W-10 F10 之后，它走到那儿，它是不做任何动作，不退刀的，它会继续执行后面的这个 W-8 F8、W-12 F12， 直到遇到其他的基代码之后，它才会执行其他的动作。也就是说，这么多个 G32。它其实是连续撤销的，中间不会有阶段，它是连续撤销，就是因为 G32 的这个特征，然后我们才能编写程序加工出这个别逻辑螺纹。那么你来仔细看一下 W-8 F8 W-12 F12 W-8 F8 W-11 F11， 那么利用 G32 这样的一个编程方法来撤销这个别逻辑螺纹。当然这个我只加工了一刀啊，我只加工了一个 X39.8， 也就是说深度只加工了 0.2 升。那么我们要深度加工到位的话，我们可以用子程序调用也可以，然后用宏程序编程也行。用宏程序编程的话非常简单，把这个 X39.8 给一个变量，然后每次递减吃到量，给个判断就 OK 了。用子程序的话也可以，子程序的话，那么子程序里面这里面用相对坐标来编程，这个 X 方向用相对坐标来编程，然后需要测下去多深，那么我们算好每次吃到量多少，那么就需要调用子程序多少次。这里的话，我主要是给大家讲解一个 G32 加工别逻辑的一个编程方法，而不是整个程序给你们写下来。你们下来，然后懂了这个 G32 的加工方法之后，然后可以自己试着写一个完整的程序。写一个完整的加工程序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们这个深度单边是2个升，那么我们其他的刀数怎么写，用子程序怎么写，用宏程序怎么写。好，今天我们这个 G32 加工别逻辑螺纹就讲到这里。关注课哥不迷路，每天带你分享小知识。下一个视频我们讲利用 G32 怎么加工没有进退刀槽的螺纹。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常用的一个瓶盖模具的一种螺纹。